我们 PCQ 主要的是做美发美容的用品，因为我们 PCQ 未来3年到5年，我们真的一直想打进马来市场。这个超越对我来讲是一个未来的趋势，现在我已经感受到马来人的市场现在越来越好，超越一路来都是马来市场，我自己也亲自去看了，真的是差不多95%以上都是马来的市场，所以超越是我们的选择的地点。有兴趣想要投资马来市场的人呢，超越确实是一个很好的一个项目。